全国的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星期五我们固定的那个控盘 K 线的那个教学节目哈。那我想今天很多投资人应该发现到今天星期五，哇，黑色星期五，大盘其实也没什么跌，哇，可是跌停板的股票特别多，这也意味着就是说在这个相对的高档，在9500点上面，大家都处于惊弓之鸟，看到一支股票开始抬，春就开始大家会抬，那你说杀完股票之后，后面陆续会怎么走？那我想我今天换个说法来跟大家分享，就是说，在空头市场中，它还是会有很强的股票会涨。那相对的，有时候在多头市场中发现到很多股票它也是会反向破底。那你如何在这个多头，在这个强势股里面去做一个筛选？我今天给大家另外一个思维，就是什么？只跟强势股做好朋友。为什么今天来跟大家聊这个东西？好，首先我们来先定义什么叫强势股，对不？这很笼统嘛。股票停板是不是叫强势股？还是要50支停板？还是一支停板就叫强势股？这没有一个标准答案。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必须要怎么样？使用软体去判别它。到底何谓强势股？我按那个先过笼统。简单的说，如果你今天选择用周老师的空盘 K 线去研判的话，很简单。如果这档股票它转红之后，基本上来讲，它趋势一定是在多头，很简单。可是相反的，如果你刚好要买的那只股票，它刚好怎么样，是在绿色的，表示什么？它是在空头。我们就用这么简单的方法，就来判别外股票是不是强势股，要不要跟它做好朋友。随便举个例。安尼讲可能伤过笼统。我们随便举个例，来，这支叫做什么？华城，代号3202的华城。我问你嘛，投资朋友，今仔日大盘无好，但是企业我都安怎亮灯个攻涨停呢？有看到无？还创新高呢？为什么？因为它就符合我讲的嘛，它的 K 线，这个空盘 K 线这边出现买进的讯号之后怎么样？它是红色的。那我问你。如果说今天我在选股的过程中，我要去选红色的还是选绿色的？当然啦，以华城来讲，这段是绿色的时候，你可以不理它，表示这个时候还是怎么样在空头嘛。可是当它开始怎么样由绿转红的时候，我告诉你，投资朋友，它就可以跟你变成好朋友。这样了解吗？不信的话，我们再随便举几档例子。什么叫跟好朋友、跟强势股做好朋友？来，你看这支雅电。代号4939的雅电，道理是一样嘛。你在盘的时候，我先不跟你做朋友嘛。可是当你开始翻红的时候，当你开始力道开始出来的时候，我就选择跟你做好朋友。你看到今天为止，人家大盘今天是跌的对吧？今天大盘是落的台积这已经300多亿大量长黑它居然可以逆势创新高。你说跟中股票做好朋友是不是很开心？对不对？管它大盘涨还跌，对不对？还有这个1787的什么？福音科也是啊，对不对？1787的福音科，你在绿色的时候，我先不跟你交朋友嘛。可是当你开始翻红的时候，力道也出来的时候，我跟你讲，我就决定跟你做好朋友。只是我们不要预设它会涨到哪里，反正指标都会告诉我们有长线、中线、末线、短线的那个目标嘛。你就报到它开始翻绿了，做头了，再来卖不就好了？对不对？包括这个4927的什么泰鼎也是啊，对不对？你在翻空的时候，我先不跟你交朋友，就像这一段一样，你在红的时候我跟你做朋友嘛，你翻绿我不做朋友嘛。可是等这边开始又翻红的时候，我当然要跟你做朋友嘛。这个是要跟强势股做好朋友的原因，了解吗？包括这2天也蛮强的这个凯域也是，对吧？你在绿色的时候，我要跟你做朋友，但是你要变红色的时阵，我就开始跟你做朋友，是不是很简单？是不是很简单？包括这个5356的协议也是啊，对不？你在绿色的时候，我先不要跟你交朋友，你也变红色的时阵，我还可以考虑跟你做朋友，对不对？包括这个4735的豪展也是，我随便举例的啦，有没有看到？都是一样啊。你这边绿油油的时候，我先卖差你嘛，拢是卖清高嘛，对，我也不买你。可是当你开始翻红的时候，我就可以考虑跟你做好朋友。这就是我今天在节目上跟大家讲。为什么今天我们要学习怎么样跟强势股做好朋友的原因，
尤其是当大盘开始出现一些筹码松动、风吹草动，甚至有可能开始进行震荡回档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到，你尽量去买那一些指标在红色的股票，相对之下，我不敢保证一定不会赔，我也不敢保证你一定会大赚几只停板，但是至少可以确定一点，你永远都把这些强势股当成你的好朋友，一定还是叫股，还是听嘛。可是相反的，如果你开始选择一些坏朋友的时候，老师朋友，麦公周老师我给你提醒，哦，我请你讲嘛，什么叫坏朋友？这就是歹朋友，对不？位数。很多同学问我说，老师，以前位数很彪啊，很强啊，为什么现在位数完全跟它的名字是相反啊？照理讲应该是快速的大涨嘛，那现在按呢？因为它现在怎么样，变成坏朋友了？为什么？因为它指标是绿色的，有没有看到？压着它打，它当然不会飙啊。那你选择跟这种股票做朋友，你哪会好呀？这种朋友就是安怎，大家一个去啉酒嘛，对不？大家拢甲你灌了水嘛，互你无就专心做头路，无管你找无就标股嘛。所以我们做股票也是跟交朋友一样，对不对？近朱者赤，近墨者黑嘛，对不？我只跟红彤彤的股票做好朋友，绿油油的股票我一档我都不想要，包括这个宏达电也是一样。你红的时候，我跟你做朋友，拍谁？你起码是绿色的，我们还是远离一点。哦，咱也是离较远的，较莫去拖西连着，了解无？包括这个菠萝威，去年嘛真歹股票啊，去年是大涨啊，现在呢？为什么变安呢？变歹朋友？为什么？为什么现在不会涨？今天还跌啊？跳空跌停，明天一定破底，为什么？因为它现在是绿色的。当它告诉你它已经变成什么样歹朋友的时阵，投资朋友。何必跟他做朋友？上别人抓啦，吼、这种股票总后壁会起哦，莫参与啊，这种股票跟他绝缘。雷迪克也是 LED 的股票，并没有全部都回得这么深。为什么这档雷迪克居然今天破底穿头？为什么？因为它早就已经变成什么排名一了。绿油油的，你讲我们浪费时间去研究这种股票干什么？我要就是要像什么跟华晨雅电啊、泰鼎这种红彤彤的股票做好朋友嘛，这种的，除非你放空，哦，你放空当然我支持你，给他火上加油哦，给他，对不对？给他毛起来空，除非没券，但是没办法。金宇也是啊，股尼嘛加派啊，对不对？之前也蛮凶的，有没有看到？可是再好的朋友，渣男买你坏朋友，你自己看，干嘛听？大盘还在9400、9000，我这边做垂死的挣扎。但是既然有股票是安那完全拢无对着，这种股票这种情形就很危险，了解吗？投资人，所以你们千万不要跟这种绿油油的股票做朋友，包括这个东土也是。哦，这个东土我去年也是不错啊，哦也是不错啊，对不对？可是为什么现在开始怎么样盘那个投射下来？为什么？你拍便宜我嘛，对不对？股票总是有涨到顶的时候。股票总是有做头的时候嘛，因为万般拉抬皆为出的道理大家都懂。可是你如何在开始股票出现大幅回档之前，趁它开始变成坏朋友的时候，赶紧怎么样远离这个坏朋友？这是很多人他都做不到的。那你唯一的办法就是使用周老师的空盘 K 线。当你的那只股票开始变绿油油的时候，我还是奉劝大家，这种朋友吼，卖搞也好啦，吼，卖搞也好啦，大家来招去啉酒。去玩给小卡这种买卖啦吼，包括这个福大也是一样。你以为福大买的一定命大吗？拍谁吼，跟你的股票一样死的死翘翘啦，哦，一样没有什么好下场的，哦，所以说，投资我还是建议大家，哦，如果你今天你想要做到多空双赢，当然用周老师的指标，强的股票一样可以带你做得到。那相对的，像这种弱股票，你要做空的，一样可以带你做得到。这就是我们红蓝绿它怎么样最厉害的地方。哦，我们的指标强调就是简单易懂，胜率高嘛，对不对？我们很简单啊，除非你是色盲，还没看到这绿色，看到阿谁把它骂好。好，可是我相信基本上有色盲的人并不多啦。哦，你只要确定一点，你要的是什么？如果你今天决定好，你想要跟这些强势股做好朋友的话，好，我希望我还是这边告诉大家，记得红色表示这只股票它是在多头。它绝对会是你的好朋友，但是你也算有一支股票，如果已经怎么样，已经由红翻绿了，那我奉劝大家，这种朋友不交也罢。
能了解我，除非你选择做空。哦，那当然啦，我们做股票，我们我常才讲，今天用软体，它其实最大的优点就是克服人心啊。为难我也不懂啊，像那宏达电，明明就知道迟早要破100块的，没有100块的价值，可是就是有人就是怎么样死守在那边，等到它真的剩下70、60、50的时候，我告诉你，当然你输到，对不？不管你买在800、600、700，当你已经输到倾家荡产的时候，你就会去深切的知道说，你其实不是输给大盘，你也不要去怪王董事长，懂吗？你去怪任何人都没有用，因为当你很确定的知道你的股票是空头的时候，就不要了嘛。所以讲，为人做股票输钱，拢会怪东怪西，其实有时候要先反省自己。当你能够深切的反省自己，你在使用一个公正客观的工具来分析你的时候，永远学习一种大赚小赔的精神。那软体的好处就是节省你分析的时间。你怎么知道你的股票是多是空？对不？用讲的用嘴讲，敢一定会准，对不？看报纸买股票嘛，无一定是对嘛。所以如何使用一个最好的工具来节省你分析的时间，提高你获利的报酬的几率，这就是我们指标最大的优点。那像我一直强调的，利用周老师的 NNT， 干嘛看 DVD？ 有啦，礼拜五啦，礼拜五这个节目是在公司录的嘛。我偶尔会讲一点比较，等到行情稍微开始进入盘整，我会开始教一些，比如如何在底部选股、在高档选股的一些做法。所以我们唯一的教学，我们没有 DVD， 我们只有教学的这个节目。再来也不用上课，因为周老师的指标强调是简单易懂，上课也是讲红海绿卖也是只是聊天打屁，所以我们不用上课。再来也不用学习什么复杂的理论，你也没去学什么波浪理论、近色理论、相对理论，没需要。因为你只要学会看红的跟绿的，你就可以知道你的股票是好的还是不好的那当然，使用周老师的软体，我们不带每天的节目上都很强调，叫做3重保护。只要用我的软体，一律由我亲自指导，不管你有什么问题。那甚至于现在我都会把我的客户，除非他手机不给我了，不然我都把手机加入，然后加入我的 LINE。甚至很多客户都会很多会员都直接来问我。老师，你对行情的看法，你对股票的看法，这是我们额外提供的服务，等于用 LINE 来指导了再来就是有选股的战报，就像我节目上我秀过了嘛，包括之前光耀科啦、深科这些股票，当我选到的时候，第一时间简讯先通知你，然后我就会做成一张战报，让你可以用手机看，也可以用传真看，也可以用电脑看，看你方便。那当然我们现在手机版的话也推出了啦，不管你是用平板电脑或者是 APP。用手机全部都可以使用那再来就是说，最后一句话还是提醒大家，在多头市场中一定要记住一个重点，只跟强势股做好朋友，这是一个大原则。你行到对拢同款，每一个老师一定拢是安尼甲你讲的，不是干那我安尼讲。所以我希望所有的投资朋友跟着周老师都可以学习到怎么样操作强势股的功夫，就使用我们的红买绿卖。那如果说你今天觉得周老师的指标我们的产品不错，还蛮适合你的。我特别有推出这是有限量的特别推出一个包山包海的回馈专案。如果你的手机稍微旧一点你喜欢玩大屏幕，我们送你的是6寸的屏幕啦，6寸看起来很大的有一些年纪大的人可能用那种4寸的太小，我们送你的是6寸的而且是这种牌子的你上面大陆白牌或者上有白珠的送 S 牌的那如果你是选择用电脑的投资朋友也没关系，如果你的笔电有点旧了你刚好想要趁这个机会怎么样换掉，不要紧，电脑的部分老师送你。看你是要换手机是要换电脑，还是你两个拢总要爱，拢不要紧，我们都推出一个回馈的专案，所以有任何不了解、不清楚的地方，都非常欢迎大家来电跟我们的服务人下去。那今天节目就到此为止，节目最后预祝所有投资朋友周末愉快，我们下星期五见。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